你他妈谁啊？坤子，昨晚上大排档的事儿是你干的吧？生了俩，够能耐的呀。走一趟吧。进，刘队，人抓到了吧？带回来了。干净利落迅速，是你的作风。叫你回来是有个案子要你接手。什么案子？失踪案，看一下。由于案情特殊，失踪者全是女性，你查起来比较方便。这个案子以你为主导跟进，其他人从旁协助。说说你的看法。除失踪者之外，没有第二者明显的指纹，这点很怪异。敏锐，我再给你提供一些其他的信息。还有什么这里没有记录的吗？失踪案是失踪者家人报的警，他每个月10号到15号之间都会给老家的父母汇钱，4月并没有。家里人觉得奇怪，打电话找了几天找不到，就报了警。我看资料上写，案发人家里没有打斗的痕迹，排除入室行凶的可能，也没有匆忙收拾行装的情况，不应该是紧急出走的。咱们是怎么查到这个女孩的住址的？失踪者叫安妮，在一家夜总会工作。缉毒组的同事在查一个毒品案，怀疑跟她有关，盯了她几天。就在失踪案报案的前2天，毒品案收网，发现跟她没有关系，地址是缉毒部门的同事给的。关于那家夜总会，你去查查看，还有没有其他有用的线索。其他人在外面待命，记着低调行事，有情况及时汇报。是，我马上去。这房间有人来过吗？没有，自从你们走后，这房间的钥匙一直由我保管。好的，谢谢。失踪者经济情况很好。独居，长发，洗海干净。对化妆品很讲究。好像喜欢复古的饰品。有追求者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把你们经理找来。
哎，你好，认识这个人吗？安妮啊，她已经很久没来这里上班了。谁跟他比较熟？我要了解一些情况。你叫菲菲？你们经理应该告诉你我是干嘛的了吧？找你了解一些情况。大姐，你这样一折腾，我以后怎么在这上班？我这没有什么你想知道的东西。安妮失踪了，你知道吗？能不去公安局吗？在这儿也可以。干我们这行的，没有几个真心的朋友。安妮和我都是从小地方出来的，自然走得比较近。可是最近除了上班能见到她，平时很少联系。为什么最近很少联系？她说她恋爱了，就不想再干了。她有提示什么人吗？那倒没有。听安妮说，那个男的挺喜欢她的，不嫌弃她，好像还挺有钱的。知道那个男的叫什么？那我不知道。那个男的是在夜总会认识的客人吗？客人？哼，大姐，你不知道官场无真爱吗？安妮最近的照片有没有？给我看看。那。什么？刚刚接到报案，失踪者是女性，失联以前一直在夜总会工作。陈姐，现在什么情况？这个房子的房东到了1年多前还没接到租户要取租的消息，电话一直打不通，就来找我。来了几次敲门都没人答，感觉奇怪就报了警。租户情况查明了吗？张淑梅，女，初中文化，在敦煌夜总会上班的时候，曾经有名小美有案底，2年前有卖淫行为。又是谁？梁姐所在地呢？初步查出是个孤儿，亲属也很少有来往。
您稍等一下。陈警官，请喝咖啡。谢谢。您知道怀旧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？有什么故事吗？说说我的看法吧。刚才您给我看的这个耳环和珍珠项链，可以证明雇主是一个复古爱好者，这样可以帮你们缩小搜寻范围。我也这么认为。复古店本事并不多，我呢平时也卖一些，算是私人定制吧。私人定制？我比较喜欢这些东西，平时也就是做着玩玩。对了，本市有几家做同行的，我可以告诉您地址，方便您去问问。太好了，郑教授，您能跟我说说这些物品的细节吗？我刚才仔细看了一下耳环的造型和纹路，应当是纯手工制作的，技术很好。本市像这样的店，还有这样的手艺，除了我这儿啊，也就是这一家了。太感谢了，郑教授。这个面霜您了解多少？这应该是一个很久的品牌了，很小众，一直都存在。生产地应该是在上海，20多年前很风行，最近复古风复苏，又让大伙给推崇起来。哦。对了，这个女孩你见过吗？没有太深的印象。这是……不好意思，我不应当问的。好吧，谢谢您的配合。哦，对了，这是我的电话，你要是想到什么，随时联系我。有什么问题随时可以办吗？谢谢。初步调查可以肯定，复古耳环、擦脸油这些物品有重要的价值。我看过其他的案件，截止目前为止，有类似的挂着的案件5宗，都是女性受害者。那这5宗案子的受害者之间有什么共同性？除了刚才说的那些都有肉体交易的女性，社会关系都很复杂，并且都因为没有找到失踪者才悬而未决。那你还是先从这条线索跟进，然后再全面排查5起案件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共同性。我正在申请调查其他同类案件的证物，但是因为时间比较久远，所以需要有一定的时间。老李，沈科申请的证物你受累抓紧给办了。好，感谢。证物那边你不用担心，我叫人盯着。根据安妮的闺蜜得知，安妮在失踪前行为很反常，可能有了男朋友。但是有一点很值得怀疑，失踪者一个人住，怎么着也会有朋友之类的去过。可是案发现场只有失踪者一个人的指纹，太刻意反而奇怪。没错，反向思维。所以我想再去现场看看。我们现在就是在和时间赛跑，你每快上1秒，失踪者生存的几率就会大上1分。好，那我继续了，刘队。店里的这些耳环都是手工制作的吗？啊，是的，父辈留下来的手艺。对了，这女孩你见过吗？没有印象，店里买这类耳环的人不是太多，应该没有这个人。哦，对，买我饰品的有可能是网上订购的，相比较多一点。那这个女孩呢？你见过吗？也没有。你确定？确定。但是警官，这个耳环呢，确实是我做的，可是不一定是从我这边卖出去的。
你的意思是说，有可能是从别的饰品店销售出去的？这个很正常，本地的、外地的都有。谢谢你的配合。啊，不客气。再见。好，慢走。喂，程警官你好，我是郑源。你好，郑教授，找我什么事儿？你说过有什么想到的线索可以随时打给你，后来我仔细回忆了一下，你说的那个女孩好像来过我店里。真的吗？那您现在方便吗？我们约个地方见面细聊。滨海大桥怎么样？好，我半小时就到。让您久等了，郑教授。没多久，以后叫我郑源吧，我也可以叫你沈哥，这样咱俩也不会显得那么陌生。我也这么认为。我经常一个人来这儿走走，看看海，会让人觉得特别舒服。我一直以为你是个很理性的人，没想到还挺浪漫。是失忆。上学那会儿，我可是诗社的积极分子，我们搞过艺术的哪个不感性啊？和你们警察的理性思维可大相径庭啊！难道我是这么无聊的人吗？我们走着聊吧。你走后，我专门查了一下出货记录，有你们要找的耳环样式，可能时间有点久远，也有点记不清了。我刚刚散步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一个长发男孩，我想起来你们要找的那个失踪者确实来过我店里，应当买了那副复古耳环。长发男孩？那得是1个月前的事了。那个女孩和一个男人来的，中等身高，挺精神的，长头发，梳起来绑在后边，应当是她的男朋友。为什么说是她男朋友？我印象他们来了之后是挑了好几对耳环，有你照片上的那对。2个人的动作关系，应当是男女朋友。长发男子，这个线索太关键了。郑教授。郑源。郑源，这个长发男子的样貌特征你还有印象吗？方便的话，明天来警局做画像吧。好的，我尽力。再见。谁？出来！
钱货！我当时留你们干什么啊？跟你们的爹都一个样，没个好东西。愣着干嘛啊？收拾呀，收拾呀！怎么了？发这么大火啊？这么久都没来，我还以为你把我给忘了呢。这不家里老婆管得严，走不开嘛。我让你带东西，你给我带了吗？带了。你看，姐姐疼不疼啊？这个是我花了很大的功夫才找过来的啊。我就喜欢这个味儿。我也喜欢呐。讨厌。哎，跟你说个正事儿啊，这次呢，我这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客户要来，只要把他给伺候好了，我这单生意能成功一大半啊。那这回你出多少？这个数。这么多？不过你不行，得要个数。进。刘队，怎么样？皮外伤，不碍事。不碍事就好。但是沈科，下次再遇到同样的情况，你一定要先控制局面，再呼叫增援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但是这是我最近距离接触的犯罪嫌疑人，我不想放弃。没什么但是，下步一定。介绍一下案情。是。我接手的第一起失踪案发生在4月13号，简称安妮案。刚发生的小美案，根据外买单据判断是去年的5月4号。我还看过其他的卷宗，本市未破的失踪案还有几起，一起是2014年，一起是2015年，还有一起是2016年的3月23号。这5起案件的共同性就是失踪者都是通过不同形式的卖淫女性，并且都喜欢复古怀旧的女孩。这5起案子的受害者都找不到自杀的证据，也找不到现在任何存活的线索，所以可以断定是他杀案。是的，我也这么断定。从时间点来看，这5起失踪案就是连环犯案。那他一定还会再次犯案。对，这2起案子发生在什么时候？14年的是4月20号，15年的是6月5号。春夏犯案。说一下昨晚你追踪的那个人。是。初步推断，我追击的这个男子就是连环案的重大嫌疑人。目前来看，这个男子就是失踪者安妮的男友。有证据吗？我在等 DNA 还有画像。喂，沈科要的画像和 DNA 比对结果做好了吗？送过来。还有什么？安妮公寓的监控报告你看了吗？看了。该男子的确是有重大的嫌疑，
在安妮失踪的当天，安妮离开家之后，他又再次返回安妮的家中，应该就是在这个时间里抹去了自己的指纹和在场证据。如果有确实的证据可以证明他跟另外4起案件的失踪者有共性，那就可以抓捕该男子。进，刘队，刘队。DNA 检测结果，你所取回来的头发是属于2个人，一男一女，都是长发。女性的身份就是安妮，而男性的身份也从犯罪数据中找到，叫徐宗磊，有多起入室行窃和诈骗的嫌疑，最后都因证据不足不了了之。受害者都是女性，属于情感诈骗，是同一个人，只是头发剪短了。现在我们手上掌握的这些证据，就足够通缉徐宗磊了。案子是你办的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刘队，我还有很多事情说不通，我想再去查一下。就算现在把他带回来，只能证明他去过413案失踪者的家里，可是失踪者没有任何的踪迹，我们没有办法对证。就算我们认为这5起失踪案有关联，但是没有尸体，这是最大的疑点。我可以再给你2天时间，如果你还找不到证据的话，就把人找到，抓回来再说。是。陈哥，这种连环犯案通常都会有一个惯用的手法，而且从我的经验来看，这些日期上一定可以找到一些线索，你去查查看。好。还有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明白。闺女，在这别动啊！别动！14年的4月20号，15年的6月5号，16年的3月23号，17年的5月4号，和今年的4月3号。近期呢都在前面办事，都是电脑归类，很好找，一会儿到前面拿就行了。3、4年前就比较麻烦，我们只能按照日期一点点找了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听说你们做刑警的都是没日没夜的，姑娘结婚了没有？有对象没有？也没有，没想过。那怎么成？做父母不急吗？我爸也是警察。哦，那好，到了。我记得，应当是2年前，有一天仓库喷淋系统出了问题，15年整个5月、6月和7月的报纸存档都泡坏了。您叫我们调查的，我已经调查了。
3月23日和6月5日的气象记录，2天都是阴天，并没有下雨。但是发现因为是梅雨季节，1个月20天左右都在下雨，大部分都是阴天。喂，刘队。这辆是1年前504失踪案失踪者小美的车，在地库里停了1年多，找不到车主，管理员打电话报警，就通知了我们。刘队，看来这次是最直接接触失踪者信息了。没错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时间太久，车内应该没有什么有价值的物品了，指纹勘测也不会有太多有价值的信息。但是有一点可以确认，就是犯罪嫌疑人就在附近。说得很好，我的想法基本跟你一样。去吧。刘队，你看，又是这个。看来今天有的忙了。这人有没有见过？没见过。这个女孩呢？没见过。对这个车子有没有印象？没印象。这个人你见过吗？没有。没有。这个女的呢？你见过吗？没有。这个车有没有印象？没印象。怎么？累了吗？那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有个小警员，在他刚入行的时候，听同事讲起一位前辈的事情，说这位前辈
破获了很多疑难的案子，立了很多功，算是我们警队的传奇。可是有一天，他下班回家的路上遇到了持械的歹徒，他冲上去与歹徒英勇的搏斗，最后却身中数刀。他依然把自己和歹徒铐在了一起。从此之后，这个小警员真正明白“人民警察”这几个字真正的含义。而那以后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多沮丧，只要想到前辈的事，他就能克服困难，努力去面对一切。所以沈哥，我们应该知道和学会从哪里去获得力量，而不是一个人去面对。我们的梦想就是没有工作可以做，没有坏人可以抓，没有邪恶等着我们去消灭。但为了做到这一切，我们付出再多的努力都是值得的。刘队，你不用说，我都明白。爸，我和刘队来看您了。沈队，你放心，沈科表现得很好，现在已经成为了一名优秀的人民警察。雨天这个共性确认无疑，但是我还有个疑虑。说。被害者的职业都有共性，我认为是个人犯案，但是这个还拿不太准。不能这么判定，恰好是被害者职业上的共性，所以才不可以判定为是个人犯案。那现在我们就讨论一下，是一个有复古癖好的人犯了几起案子，还是几个不同的有复古癖好的人分别犯案，是吧？是您说的这个意思。那你看，受害者的职业就是要接触异性，而且是以吸引对方为目的。那他接触到不同的有复古癖好的人的几率就会比其他的职业要高。如果抛开职业上的共性，又没有卖淫行为的记录，那他所接触的异性就会比较少。在各自从事其他各个不同的职业，就极可能是个体的、有针对性的去接近受害者。您说的有一定的道理，但是我却觉得，正因为他们的职业一致，并且是这样的特殊，才更容易接触喜欢这种癖好的人，也就是他们接待的客人。从日记中可以看出，他们都恋爱了。那就刚好可以解决我们刚刚要讨论的问题。如果受害者恋爱的对象都是同一个人的话，就可以确认是个体有针对性的连环犯案，反之则不是。是，我马上去查。对了，沈科，我再提醒你几点：日记代表隐私，耳环是视觉的冲击，面霜是嗅觉的刺激，再加上阴雨天这种特定的环境氛围，受害者的职业很容易让人想到性和欲望。那能够把这些点全部串联在一起，成为一条线索指向的，就必定是凶手。不好意思啊，前段时间得了流感，忽冷忽热的，也一直住在医院。不过不用担心，已经差不多痊愈了。您病了，没什么大碍吧？没事儿。那要不我先走，你好好休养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您坐。哎呀，前段时间太忙了，很抱歉。说吧，有什么可以协助你的？确实，我现在的进展需要您的协助和分析，有几个问题想跟你讨教一下。这5个女性你见过吗？最后这个女孩，我应当跟你说过来过我店里和她男朋友，其他的没有太深的印象。那这些呢？您看一下，这些物品非常重要。我查了一下，
差不多都是同样的材质。有什么直观感受吗？日记呢是隐私的象征，面霜和耳环是散发女性自身魅力、展现吸引异性注意的细微因素。从这点可以分析，和他们想吸引的异性有关，或者说是喜好同样癖好的异性人群。如果这个异性是个体而不是群体，那么关联性成立。直观感受就是被吸引的男性，或者说是这些物品拥有者的男朋友都有很大的问题。这些物品的拥有者都是什么职业？有没有什么共性？这个我没有纪律，不能告诉你。但是我认同你说的，男朋友这一点存在很大的问题。你在想什么？因为好多事情你都不能告诉我，我也只能谈谈我的直观感受了。比如这个耳环，它们的款式不同，但是主元素却是一致的，这就说明购买者很有可能是同一个人，因为主元素是他们的喜好，也是他们的隐形签名。就是你提到的那个男人。通过你提供给我的物品来看，很有这个可能。我们再看看这款面霜，虽然它们的款式和样式是不同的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但是面霜的外壳着色却是一致的，这就说明很有可能是同一个生产线生产出来的。也就是说，发往您受伤的渠道是一致的，很有可能是同一个市或者同一个省。没错。我提醒你一句啊，同品牌的时尚物品有很多的代工生产线，这不奇怪，遍布南北，为的是接近销售商，节省成本。这个我理解。虽然不知道你们查什么案子，但是根据你给我的这些物品来看，那个长发男人有问题。对不对？是你。这个是我们昨天研究的，是个微电女精子，徐总磊的同伙，就是那个几起失踪案有关联的嫌犯，申请你上次追的那个。郑姐，这个女人你见过吗？见过，刚才给我看过了，警官。再仔细想想。没错，这个就是徐宗磊的女朋友。她叫什么？什么时候见的？地点？当时什么情况？叫什么？他没说，就说是他女朋友，是上个月底徐宗磊带过来的。您知道，他就是一个赚女人钱的人。最后给了我1000，算是酬劳吧。就这么简单？再想想。还有一次，时间我忘了。他让我当他司机，去夜店接他和这女孩，他俩在车上就亲起来了。我还从反光镜看来着，这小子对女人确实有一套。之后呢？之后他就带着女孩去了别墅，别墅是他租的，就在东兴隆街那儿。后来打电话给我让我走，我就走了，就这样。徐宗磊有没有跟你说过，或者你有没有觉得他有什么特殊的癖好吗？哦，对了，记得他和我说，喜欢老旧东西的女孩比较容易上手，爱做穿越梦。潮一点的女孩心思比较多，得花很多精力。他还说自己只图财不图色。警官，这算特殊吗？我知道的可都说了。今年4月3号你在干什么？4月3号，快1个月了，记不清了。有没有跟徐宗磊在一起？没有，真没有。这个耳环你见过吗？没见过。这个呢？这个见过。见过。是我开车带他去买的，他还买了好几个。他有没有喜欢闻或者对这个东西有什么癖好吗？警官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最近真的没有见过徐宗磊？真没见过，就听说道上的老鬼哥找他找得很紧，好像是让他散一批货，然后他拿着货躲起来了。他自己也玩，他赚女人的钱就是为了去买这个。警官，我这算立功吧？你刚才说的如果是实话，对你是有好处。哎，警官，我说的都是实话，100%实话。
不管怎么说，现在徐宗磊的嫌疑是最大的，所有的人证和物证都指向了他。而且刚刚所说他的别墅距离小美停车的地点只有2个街区的距离。我决定，现在就传唤徐宗磊，你们去通知一下缉毒部门的同事。是。有个屋的客人贼难搞，你赶紧跟我过来吧。姐，这麻烦的又找我。这房子挺大呀，昨天喝多了，也没仔细看看。那个是送你的，但就是不知道这个款式你会不会觉得老气？复古的东西我都挺喜欢的。更何况是你送的。喜欢就行，那下回见我的时候一定要带着它。哎，对了，昨天晚上没回家，告诉别人了吗？哦，对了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我得给我姐们儿回个电话。怎么没信号啊？这手机又坏了？怎么回事啊？重启试试看。那我送你一台新的吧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现在去收拾，马上就带你去买。那以后我就直接联系你过来了。那我先去收拾了。去吧。哦，对了，昨天你身上红红的一大片，现在看怎么没有了？奇怪。一喝酒就这样，皮肤过敏吗？好了，快去收拾吧。那我先去收拾。哥，你让我办的事我办完了，现在外边风声很紧，警察都在通缉你。要抓紧了，找几个手狠点的，现在就把买家约到晚上，事成之后，咱们拿了钱就走。我现在有点事要准备，走之前，
还得给他们留点礼物。收拾好了，我们走吧。生意上突然有点急事儿，我处理完了马上就回来。这样，你呀，就先在这儿呢，乖乖的等我回来，好不好？听话。好吧，那你早点回来。放心吧。乖啊！缉毒那边的警队发现徐宗磊一伙人有毒品交易，我们赶紧过去。终于出现了。莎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电话老无法接通。姐，我手机出问题了，怎么了？差点耽误事儿，有客人找你过去，麻利点啊。时间快到了，怎么还没来？没问题，那边说的很肯定。哨子放亮点，一会儿到点还没来，拿着货直接撤。放心，哥，这几个都是我在室外找的亡命徒，身上背着几条人命，拿钱办事儿。对了，让你抓的人呢？已经办妥了。不对，撤！孙德宝，
事吧？不是我撞的，是他自己冲出来的。这地址应该就是失踪者被藏匿的地点。你伤得怎么样？没事。我带队过去，你回去检查一下。我也去。这是命令，如果耽误治疗就不好了。等我消息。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The phone you are calling is powered off. 沈科，这么晚你怎么来的？你的手怎么了？案子结了，我来感谢你。进去说吧。赶紧来，赶紧来。刚才在点对库存，也没听见你的门铃声，手没什么大碍吧？小伤，这是我的荣誉。还能喝酒吗？没事儿，算是庆祝。好，我陪你好好庆祝一下。这边。这是我们一直在找的毒贩，毒贩老鬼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The phone you are calling.
世界。申警官，意外吗？申警官，你是唯一可以看见这一切真相的活人。每一个雨夜啊，我都会拿着同一把伞，嗅着同样的气味，寻找我的那个人。不知道我和你想象中的那个人像吗？
来郑源就是这几年连环失踪案背后的杀人魔。我们在他家的地下室墙壁里所找到的尸骨，经证实，就属于这几起失踪案的受害者。那徐宗磊呢？徐宗磊跟他是朋友关系，他也不知道郑源所犯下的罪行。徐宗磊利用郑源的手势去讨女孩子的欢心，而郑源就在此期间接触到受害者，伺机犯案。监视器里显示，安妮离开之后，徐宗磊再次回到安妮的寓所，就是盗取财物，抹去自己的指纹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安妮就在当天失踪了。之后我们去安妮家取证，他误以为是在调查他，所以想回去看看有没有什么遗留下的证据，所以才会遇到你。郑源恰巧知道了这一切，就顺势制定计划，让我们偏离了破案的正轨。是什么样的人生会让他如此丧心病狂？真是不可思议。出卖肉体的母亲，复古的耳环，还有特殊的气味，最后加上下雨天的回忆，就让他从人变成了一个野兽。春哥，想什么呢？刘队，我在想，您说过我们是警察，警察的梦想就是没有工作可做，没有坏人去抓，没有邪恶去消灭。为了这些去舍弃，我更坚信是值得的。好。宝贝，以后这儿就是你的家了。